揾你哋管长铃木宽。管长唔喺度，你揾佢有咩事？有样嘢要还俾佢。死靓仔，有种！我是精武馆最水皮的徒弟。我想试下日本拳头的味道。我睇你真系冇识事，我打到你系咁大。好啊，你一个人啊，定系全体？净系我就够送你终。
记住，中国人唔系病夫。下次要你食玻璃。